吃懒惰，啊，你又不是不进的，好。所以我们来讲这个功率跟那个功的定义啊，功率没有问题吧？好的。功就是每秒钟所做的能量就是功，功率啊，功率说的，功率就是每秒钟所做的功，对不对？一瓦就是一秒钟做了一焦的能量，就是一瓦。我们拿吹风机来吹头发，一分钟，不，一秒钟可以做多少能量？1000瓦，每秒钟可以做几多少能量？你说，每秒一千瓦，总1000焦，1000焦，对不对？1000焦，对。对。好了，是。在这个有时间，嗯哼，就是焦。什么东西？没有时间就焦，什么意思？就是它每秒做1000瓦。啊，每秒做1000瓦，瓦就是已经有。等一下，那个进程，那个板子，你有把它移开吗？对，再把它移回去，因为我怕猫进来。哦，已经猫腻了，哎，啊，没有恶作剧，哎，没有恶作剧。好，我们的功率是每秒几焦耳，每秒做了多少焦耳，就是一瓦，每秒做一焦耳就是一瓦。我现在1000瓦的功率的吹风机。所以一秒钟可以做几焦耳的能量？你是有在想，还是没在想？我在思考。所以一瓦是一秒钟做一焦耳，所以1000瓦就是一秒钟做1000焦耳。好，那我们来回来看一下电的定义哈。电能这边我们知道，一库仑的电，它在一伏特中间移动，它可以达到一焦耳的能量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把它除上一个 T 之间之后，发现说，哎 ，Q3T 每秒钟经过多少电量，就是安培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的电压乘上安培，哎，这样就是功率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是。所以当我想想看啊，假设我这个吹风机是1000瓦的电功率，我现在在家里面是用1110伏特的电压，家里面的电压是110伏特。对。哎，那我的电流是多少？我知道啦。多少？就是先把1000除以110啊。对啊。9.1多。对，9.1多哈，9.1多，9.1安培，是不是就9.1安培？所以也就是吹风机吹的时候，为什么你看吹风机的线都比较粗？因为它功率很高，1000瓦，它的电流很大，电流越大的情况之下呢，你需要的电线要越粗哦，它才能够跑比较大的电流。所以可以从电线粗细我来判断它的粗略的判断可以。那个志宇，你那板子有移回来吗？啊？板子没移回来。有啊。OK， 谢谢。啊，请随手关门，谢谢。哦。好多谢谢。啊，所以。当我们的电压是110伏特的时候，我们的电流就是9.1安培。在大陆，他们的电压习惯上是用220伏特，所以它的电压是多少？哎，电流是多少？功率比我们大两倍，4.5左右，对不对？都很大陆那么大，因为相对来讲，它电流小，它电线可以比较细啊。哦。电线比较细。比较他们啊？那因为我们电线发电机比较小。不是。因为你现在说同各位同胞们，从现在开始改成220的电哦。啊，亲啊，你认为大家明天就换了吗？啊，所以大陆电线就要换啊，大陆啊，用电器产品就全部都要换。对，大陆产品就要全部换。那大陆为什么？所以他们一开始就是220。对。那为什么他们会那么聪明用220？没有，没有为什么吗？这没有为什么，就是你开始在设计的时候，你学这些系统的人是用什么脑袋？他如果去学那个国家就用110，他回来就自然而然用110，他不用220。所以这样代表台湾大陆在这个地方上他们用聪明的人。没有啊，不是这样讲的、啊。对、啊，110的。就是一开始你在使用的时候就是110，就是110啊，没有什么为什么、啊。对啊，那大陆那边一开始就是因为他们，换个角度讲，我们早期你看从38年，民国38年，那时候其实电还不是那么发达的时候，你要改都很容易。但是那时候台湾已经建设的算是比较完整，那时候日本在台湾算建设的比较完整，所以那时候整个台湾的系统是110的电。所以都日本开。
你那时候如果进来说要改成220，你是不是很多老百姓的家里面电线我们全部都换掉了？你知道为什么不要全部统一？都日本派的。全世界吗？嗯，因为这样子本街头的商人才会统一。不是为这个东西，这没办法全世界统一，因为你统一现在统一给谁？统一给220，统一给100亿。多数。可是那少数不是谁？谁要当的损失？比如我的国家，我这个国家从100亿要省成220，你家里面电器用品全部换成220，你要花多少损失？转接头。不是有转接头吗？你知道吗？一个转接头哈，我现在一个转接头，几百块，从220变成110，这不是电的问题，不是多少钱的问题，这个转接头可能是，这个转接头可能只要是200块钱。多少？110变成220，这个转接头可能要至少是600-700块钱。好了，这不是转接头问题啊！你知道这个一个转接头，它损失的电量是30%，也就是你家的电费会提升30%。你家如果一个月电费是2000块，你之后一个月是2600块，这么恐怖啊！所以你谁要换？我如果不换电器用品，只换转接头，就是一个月要多30%的电，那就是花这么多钱，那谁要换？你有没有换？你家要换？我家不要换了，我家换就叫做换，你看，光是把电器用品全部换掉，要花，假设只换转接头，那就要花好几千块，那花了好几千块之后，以后每个月再多花好几千块，那如果不要这样的话，我是全部所有换电器用品换，冰箱换，电视机要换，冰箱不用，冰箱是100亿啊，一大部分冰箱是100亿，你自己改就好了，冷气机是220，冰箱是110，不能自己改，那不能自己改。而且还有什么？还有你家的电器系统都要换，因为你当初埋在墙壁里面的管线都是配了110，所以你现在改成全部220，全部配件都要换，你的电箱的开关要换。好恐怖。那110跟220的优缺点是什么？对，现在就是要讲。我们也可以简单来看，110跟220优缺点，110的电流比较大。220的电流比较小，看起来好像是220的电流，220比较好，因为它电流小，线比较细。哦，我知道了。哎，是。但是110有个好处，是因为它的电压大。110什么电压大？110电压小啊。对啊，电压小。对啊。110伏哎。那110伏有什么好处？有听起来220比较好啊。110，电线就比较粗，比较不容易断。不是这样，一次输出的电比较小。不是，也不是这样。应该是电流量可以决定它输出大小。简单来讲，110会把人电死。哦。220可以把人电死。所以210电不死。110电不死。不是电不死，比较不会电死。啊，110的电比较不会把人电死，但是220的电，你知道吗？台湾。以前我爸爸做水电的、哦、他去牵电线的时候，他们可以不用戴手套，可以不用电表，他们电摸哦，有这有电，哦这没有电，摸就摸啦、啊。他们那个电匠，有些老电匠就这样，哎这有电，这没电，就像我们怕被电的话，拿验电笔去碰一下两条线，碰一下哦这个灯泡有亮，这有电，碰一下这部分有亮，这没有电。啊他们已经习惯去摸一下，啊这有电。对啊，摸一下。就有妈妈。再摸一下。就电一下。他们心脏会不好吗？应该是太快吧。心脏会不会？你知道吗？电，你去摸它的时候，当然你要有一些技巧，不是直接去摸它。你直接去摸它，你摸的时候不是尽量不要让它你的脚接地，然后去摸，让它电会经过身体。啊，那你可能就这个什么技巧我不是很确定，但是你尽量不要让它进入你心脏就对了。啊，有时候你譬如这样摸它，可能它电就这样流过去，从你手指头这么流过去。实际上对你身体没有太大影响，你会痛，但没有那么大影响，啊、哦，好，所以简单来讲，110就是安全啊，220就是稍微危险一点，甚至有些国家用400伏的电也是有，好、哦，像台湾来讲，基本上工厂用电就是400伏，啊、哦，那电压又很高，那各种电压很高，因为它就不需要，相对来讲，假如一样400伏的电，看到又可以去摸一下。大量不一样，2.7万左右。国外的水电工拿的经费比较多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因为啊，所以它相对来讲，它电流又越小啊。它实际上电流越小还有好处哈、哦。你在那导线里面，它实际上它电流越小的情况之下，
它的散热，它的发热比较少，因为它损失比较少。嗯，电流小，就是比较不容易被伤。容不容易电到，不是因为电流大小问题。就是电流小，是比较它输出的比较小，比较少。不是。电流小，输出会比较大。也不是。输出要看两个啊，你的输出大小一定要看电压跟电压两个一起看啊，你不能只看哦，因为它电流小，所以它输出小，那电压很大的时候输出还是很大。可是你电流小，你这样子间隙小小一个呢？对，然后就电流就能通过就有限。可是电流小，如果电压大啊，我还是输出很大。哦。对啊，我的输，你看我的输出都是这么大。我们讲 P 是功率嘛，功率叫做输出嘛，它输出都是1000焦啊，没有变啊。它只因为电压不一样，我输出的我使用我这个线里面的电流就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可是我输出都是1000啊，我这边输出都是1000啊。好，那在这里面你可以看到是我的导线，如果是电流量越大的时候，我们再看一个现象哦。好了。P 等于 VI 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所以当我电压固定的时候，我的电流大小是不是跟我的输出功率有关？也就是我的发热，我们讲，你知道吗？电都有电热效应，对，电的热效应，电的热效应怎么来的？就是它损失的，电的热效应怎么来的？啊？摩擦生热。哎，你要讲它摩擦生热。可以啊，电流在这个导线当中移动的过程当中，它就会有点摩擦，哦，你可以这样想象，它的摩擦它就会生热，啊，所以你电流越大的时候，它的摩擦就越快嘛，就容易产生更多的热。那从简单来讲，我们用数学来看的话，我可以 V 可以再算什么 ？IR 对不对 ？V 是等于 IR， 这是 Ω 定律，对 I 平方 R， 所以这等于什么 ？I 平方 R。我的功率是跟 I 平方成正比，我的电流越大，我发热力量越大；我电流越小，发热量越少。所以一根导线在空中流动的时候，假设中间电流很大，旁边都很热，我的热就散失了。表示什么？我的电能散失了，我电能消失了。所以100亿的电流的缺点是我的电流很大，所以它在导线当中，它损失很多能量。这从这边从发电厂送出来到这边。它的过程当中，在空气中都损失很多热，跑掉了，所以它电能会降低，它电能会降低，因为我们不可能做出一个没有电阻的电嘛，电线，对，所以现在为什么很多科学家在发明一种叫做超导体？什么是超导体？阻力很小，阻力不是很小，超导体基本上叫超导体，就是没有阻力，就没有电阻，懂不？有可能吗？有可能。已经做出来了，真的，但是它必须在零下70度左右。好烂啊！好烂，没有好烂啊！它不是在宇宙中，或者是在宇宙中就有用啊，对啊，在宇宙中就有用啊。啊，还有其他地方可以用吗？地球上那我知道了，我懂了，我懂了。现在有人想要做成磁浮列车用，因为它如果可以把它做成超导体的话，它就几乎不耗能了，电线不耗电了。如果超导体在宇宙可以用，那就用电生电，然后再把电传到地球就好了。电怎么生电？电怎么生电？例如我在太空，我就让电去驱动一个马达，然后马达就转，然后转它就在产生能量。可是它像它就一个超导体，没有办法产生电。对啊，超导体没有产生电。然后你要再驱动马达，要再给它加电啊，所以你就需要用电了。啊，对啊。那么我问郑总，你说啊，超导体只是因为它没有电阻啊。如果你可以做出没有电阻的电线的话，这电线基本上它没有热效应，它不会发热。啊，可在家里面的电线不可能是超导体，你一定会发热，所以你的电线一定要想办法让电流量降低，你才可以减少发热。有问题？没。所以我们说发电厂，你知道吗？发电厂在发电，像我们隔壁就有清水电厂，发电厂在发电，发出来的电是几伏特？110。110啊。330，110。几光伏特啊？几万。10000，真的可以把人电死哦！它为什么要用那么高的电压？因为它会减少电流，那个过程中会散失。你看这台发电机，它如果它输出来的功率
这台发电机旋转它发电，它输出的动力如果是假设是两万 k 瓦，两万 k 瓦是什么意思？两万 k 瓦，对，就是再加三，就是两万再加三个零，哎，两亿、啊、到三个零啊，对，就是两亿，两亿啊，两亿瓦。对，也就是每秒钟可以做多少呢？多少焦？两亿焦耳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么大能量，这时候我如果输出的电流，电压是110伏特，110伏特，请问我的电不应该是2000万吗？我的电流是多少？那就是2亿除以1000，哎，100亿啊。那多少？慢慢除。两差不多了，2000万吧，差不多2000万，除以100亿嘛，就差不多2000万，是2000万的，100亿就等于100的意思了，应该是，哎，我是讲错了，不对，至少也等于两，哎，二十，差不多20万了，20万，差不多20万，10的5次方嘛，就差不多20万，对，差不多20万，安培啊。那个电线也要这么粗吧？哦，我知道为什么那个发电厂出来电压，哎，电伏特是很粗。啊，电线这么粗，光电线这样走1公里，这电线要多贵？贵。很贵嘛？你看，电，而且你要这么粗的电线，像你的那个柱子、铁塔、电塔要多粗？好粗。啊？这什么？你就不切不断了，因为光锯子要锯很久啊，那个小时候就不方便了，对不对？那折腾光要得到吗？所以我们就把它再升压。所以假设我升到10万伏特好了，那我的电压是多少？100。多少？100。我电压只要，我这是200。如果只要200啊，好棒！对不对？我马上只要变成200安培的电，我从18万安培的电线变成200安培。我的电是变细了，嗯，而且我的损耗很少。那再把它切断吧。切断就比较容易了，就是不要让它被偷了。哦，所以这是正确的策略。那我，请问我10万伏特的电到家里可以用吗？你说我电器用品，你看到就一接上就嘣，全部炸掉。碎啊！不是，我是关掉所有电器用品才可以开电，然后才可以开电器吗？对，那你先关掉你家的电器用品，反正一万伏特、10万伏特充电，你家那全部一开就全部爆掉了。10万伏特的皮卡丘。啊，全开了，一瞬间就全部爆掉。好了，那10万伏特的电到家怎么办？可不可以用？啊，把它挡在门外。不行用嘛，所以你看每个社区哈，每个住宅区的附近就一定有变电所。变电所。把电压变小。变电所主要就是把电压变小，然后分散，再分给各家各户去用。好，那很多人说，哎呀，不行，我家旁边不要变电所，你们给我变电所，变电所旁边的电磁辐射量很大，会造成癌症，会生病。这都不是有关吗？其实跟有关，至少它都有电磁辐射。人只要活着，就有可能会突变。可是你这状况会加强突变的机会，所以我不希望你变电所在我家。请问这样的要求对不对？对或不对？不对。哪里不对？因为这样的话，它就会有辐射，我就会减低。对呀、啊，所以现在其实台湾目前来讲有个趋势啊，就这样，我全部都反对。然后你不管怎么来的？不是，就跟核能发电一样啊。对啊。大家都讲说不要核能发电，可是没有核能发电，那台湾的电就……不，也不在讲，因为台湾现在目前来讲，发电量核能电只占大概10%不到。是吗？对，10%不到。而已吗？对。真的吗？真的。那少了10%呢？啊？少了10%。少了10%，当然就有人用不到电了、啊。对啊。对啊。这就有差了。那我既然10%，我不用别的东西取代吗？230万人。既然只有1/10，我不用别的东西取代吗？是吗？我们台湾现在，实际上你要先去理解台湾目前大部分电的来源是什么？已经是火力啊，火力发电厂。水力发电厂很少，水力发电厂只有1%或2%。水力发电厂开，那才是1/10吧。水力发电厂的效益、效率比较不大吧。水力发电厂效率也不是不大，你要够多的水啊，你要持续。我的意思跟其他像跟火力、跟核能、跟它的持续性比较少嘛。像你现在遇到干季就没有水啊，对吧？对不对？最能持久应该是太阳能吧。
你太阳能也不是啊，太阳能最不持久啊，因为到晚上就没有电了、啊。可是早上就有了。太阳能不能普遍。不能什么？不能普遍。嗯。也不是不能普遍，太阳能也是可以普遍，但是太阳能就是白天有电，晚上没电了、啊。而且你电存在哪里？早上存，晚上用。你存在哪里？电池。电池。没有那么，你知道吗？现在最大发电厂为啥设这么多？是因为发电厂的电存不起来。啊。它没有地方存电。嗯。因为你知道吗？存不住啊！我的，你看我这个是吹风机的电，100伏特，1000伏特，这只一个吹风机哦。你知道一颗电池可以存多少电吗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一颗3号电池。300。1.5。三号电池呢？1.5伏特的电嘛，它旁边告诉你说，这个是2200mAh。什么意思？表示它以200mAh的电在发电的时候，它可以用一个小时。好，假设它真的用200mAh发电，啊？三瓦。3瓦对，就是一小时用3瓦。一小时3瓦，就是60分钟再乘60秒钟才用3瓦。请问它的功率是多少？好快哦！它功率是多少？功率是除上36.00嘛，分之3，好，约掉，1200，1200，1200/1，哇，好，所以这边是1000瓦，这边是1000分之1瓦，差几倍？1000，差100万倍，差120万倍，一个电池的存的电不够你吹风机吹1000分之1秒，100万分之1秒，你那懂什么？应该有更大的电容呢。没有啊，目前没有办法。所以曾经有个台湾有个地方是创举啊，我觉得他也是创举，很厉害，叫做他把白天发的电啊，垃圾电力公司丢垃圾进去产生电，他的电厂发的电一定会多发一点点，多发一点。那可是你要关掉其实蛮难，像火力发电厂，火升起来了。你就关像我们这样电一关灯就灭灭了，对不对？火力电发电厂说，哎，好，我先不发电，关，砰，没电了，会不会这样？不会啊，不，因为它几千度的温度在烧，它要慢慢散热，所以这过程还在发电，所以它一定有剩余的电，它必须估，它就一台监控，在国外它光是电力控制这个学呀、啊，这个课程啊，它是一个科系，甚至有研究所。我那时候在 Drexel 上课的时候，曾经有个非洲来的学生。他在 Drexel 上的课，他就是跟一个老师专门学电厂设计、电力设计。对，因为非洲是电很少。好，他们这控制，他必须随时监控。哦，现在电开始用少了，哦，开始关一个机组关掉，所以一个电厂里面可能10个机组，先关掉一个机组。啊，关掉它，从关到真正关掉可能需要2个小时，这个2个小时就慢慢发电，它电量慢慢发电会降低。哎，我电量变少，就关掉一个机组。它，我电开了，这个机再打开要2-3个小时，打开不是打开就没电了，打开要2-3个小时开始正式发电，所以它会有这个过程，所以它现在监控这个啊，那你一定有多的电嘛，所以就有人发明说，好，我这边盖个大水库，我这弄水力发电厂的一个发电机储在这边，这就是另外大水库，然后呢，有多的电的时候呢，就把这根水抽上去。哦，抽上去存起来嘛。哦，我知道，它就有点像是自然的电容。它用这种环境来做一个大电池啊。啊，它那个电总比这样用总比流掉。对啊，反正我多的电嘛，我就可以控制。哎，我现在有多的电哦，来这边发抽水机开始抽，嘶嘶就把它抽。那我知道它另外的方法也类似这样的。哎，你说。就不是有风力发电机吗？它就把那个电输出来，就开始让那个。风扇转，就是去开个电扇，让它转，然后嘞，可以存电嘛？它不是风力发电机，不也是发电吗？对啊，我现在是电台给我干嘛去发电？可它这个意思把水哦，我只是把电能转换成什么能？位能。位转换成重力位能嘛，存起来啊，位能可以储存嘛。我现在没有一个大电池去储存那么多电，可是可以用位能来储存电啊，所以就把电给储存起来。啊，电储存起来，然后等到白天电不够了，啊，电不够了，打开就开始发电了，就可以这样发电，而且是发电很快嘛，那个水力发电，我只要打开就开始发电了。
它不需要去加热，不需要干嘛，都不需要做这些事情。它只要这个水龙头打开，它才发电。哦耶！哎，对啊，像后面那个水力发电，它也是这个样子。水力发电厂，水力发电没有这一段，它直接把水放下来再发电。啊，所以它是一个河川吗？它上面可能有一个什么？还是它一样是用水库，然后就流完之后再把它抽上去。它没有抽上去啊，它没有抽上去这个动作，它是应该是靠这个山哦。我听说啦，因为我不知道，因为没有上过。自己开一个河。它上面没有河啦，所以它听说是上面它是直接是山脉里面，山里面都有一些水脉。嗯、它直接接到山里面的水脉，把山里面的水脉的水接出来。哦，对。那这样如果附近有什么溪的话，不就都没水了？可是因为它，真可恶，破坏大自然。不是，可是到目前为止，你也没说面，因为这样没有水啊。不会没水吗？有可能，有可能，但是因为它水，好，这山里面有水脉啊、哦，这山里面水脉是不是流出来之后就流到下面河水去灌溉？啊，它只是从那边接个管子出来，让它流出来。可是你还是流到外面去灌溉啊，并没有说因为这样接出来，下面就不能灌溉了、啊，它没有差别、啊，它只是在流出来的过程当中我拿来运用而已嘛，对不对？啊、哦，好，所以这是我们把发电厂的电存起来的，目前来讲，可能算是有效的方法。那在国外有人做哈、哦，他是弄合金，他把这个电太多的嘛，那就把电去转换合金的变形，那把这能量储存在合金的变形里面。那部分比较复杂，我也不是很清楚，但是他也有人这样做，可以储存一些电，但是不是好方法。哎，对，嗯，那个如果要发电的话，是不是只要让一个东西能移动就可以发电？哎，不是，我们下一章会讲到发电的方法。发电的方法简单来讲就是一根线经过一个磁场，它就会发电。哦，对、啊，那一根导线经过磁场。那也就是说，如果那个。如果一个人然后拿着一个导线，然后一直经过磁场，然后就发很多电。对。然后这样子其实没有很省力了。因为你想电能量是能量守恒嘛，我这样子你动它，我所消耗的能量绝对不会比它产生能量多。那如果弄一个非常巨大的齿轮，然后那个中间有个那个有个拉环，然后这样转，然后呢？会转不动吗？一定转得动，就是你要，然后等到后面顺的时候就可以很快，然后这样的话底下接个小齿轮，然后用那个齿轮来发电，那这样不就好了？我们不是学过省力装置吗？对啊。省力费时省力，结果是一样的结果啊。可是你要去用个大齿轮，要大齿轮不是你要跟它要是跟你要做的功一样的多啊，那你不是也可以变得比较轻松一点，因为它有关系。你讲很快的情况之下是没有受力的情况，但是它发电它就会受力，发电机它没有那么顺，它就是阻力很大，哦，所以它一定要持续的给力，它才会旋转。所以为什么它在火力发电厂或是水力发电厂，它就持续要给力呀、啊，它才会旋转。当你没有持续给力，它就不旋转，因为它阻力很大，它发电就把能量给消耗掉了。啊，它经过一个磁场，你看这是个磁场，我这边是个磁场，我的电线移过去，如果这是一个小电线移过去，没有感觉啊。可如果这是一把很粗很粗的电线的时候，很多很多电线的时候，我移过去我推不进去哦，它有排斥力哦。不是有人演讲过这些东西啊？之前有国内人演讲过这些东西。有吗？来这边演讲吗？对啊，好像什么用的东西只要丢过去就没有亮点。哦，对啊，对，那个谁，那个老师，那个老那个曹老师，曹，对啊。好，所以一般来讲，发电厂的电量是电量，它确定之后呢，它发出来的电都会把它升压，啊、哦，升压再发到各个地方去，那发到各个地方再经过变电所把它变成小的电，那变小的电的话，家里就有低电压的电可以用，所以变电所是必要之二啦，啊、哦，在各个地区来讲它是必要之二，因为你住宅区如果没有变电所的话，你基本上你没有电可以用，我不肯从发电厂直接发出小的电压到你家去，因为那电线都要这么粗，啊、哦，不可能发那么大的电给你，就发那个小的电压的电给你，不可能这样子，啊、哦，所以他一定要先用高电压到变电所，是到变电所来分哦。这个变电所是从10万伏特降到1000伏特，大变电所，对，那1000伏特不再转到这边，再变成从1000伏特降到110伏特，再放到你家去，小小的，再这样。
对好，那我们家有变电所，没有变压器，不是充手机的电，它就是小变电器。也算哦。那个以前在每个家都还没有那个电，就没有牵电线，但是已经有电器。嗯。那这个时候，假如你要电是真的，就是会有人去那个开车到你家拿来，就是你今天的电吗？没有。啊不。以前电很少，所以以前都是，比如我需要电，我就牵一盏灯泡，晚上吃饭就一盏灯泡，就只有这样子。所以以前电线简单，就是我一样就把电线接到电线杆，那你要电线啊，我就去从电线杆接两条线到你家去这样子。哇，非常自己接线了？没有，他一定那要专业啊，一定请专业帮你接线，然后就有人去哦，你要电了，我就去电线杆拆开两条线，就拉到你家去，你就叫我电了。那个很危险啊。什么危险？就是电啊，为什么电线啊？就是灯泡啊，就是一般的电线啊，怎么危险？啊，等到慢慢的，一定先这样子嘛。那我先新盖的房子说，哦，这电线照样很难看呢，所以电线才埋到土里面去，埋到那个墙壁里面去啊，才变好看嘛。啊，那新的盖的房子也考虑啊，就是这样设计嘛。那种不要把电线埋在地里面。有些是这样的，现在开始有这样做了，现在有些新的社区会这样做。然后这社区重化啦，新的那个住宅区，他就把电线给埋到地底下。像你看，台北现在几乎很少看到电线杆了吧？真的啊，电线杆？台北市你有看到电线杆吗？完全没去。对啊，台北市几乎没看到电线杆吗？哎，啊？他都地下化了。真的？那管道现在怎么？啊？那依然这么弱、啊？不，这本来是这样子啊，你都市发展，我们需要啊。我觉得有电线杆比较好。对呀、啊，你要把整个地区地下挖墙，那花多少钱？你地下挖很花钱，可是你到都市发展那个极致的时候，空间不够。你空间不够啊！你拉电，你因为台北太多地方是要高来高去，你看有很多高架桥，都有的没有的，它高来高去，你有电线拉在外面，对它来讲不方便了、啊。我的都市设计不方便、啊。你台北花那么多钱？我这个区就有。10万个人，这个区就有10万个人，跟我们一样，这个区200个人，这个区200个人，挖一条地道，10万个人出个10块钱就100万了，200个人一个人要出10万块，对不对？差很多啊，是不是这样子？还是很多钱啊。还是很多钱，问题是你人少就不需要这样做。是台北人真那么有钱吗？人多你们听不懂哎、欸。可是。他不是有钱，他是人多嘛。可是他处理这个事情就是要很大一笔钱。对啊。是每个人还要出上万。不用啊。不用啊，他人多啊。那这经费可能要几亿。当然是几亿啊，几亿啊。他人多啊。没那么多人吧？台北有几百万人哎。几百万。大概有300万吧。300万，那假如要10亿。你去除啊，我不知道多少钱。你要问我嘞。那宜兰才几万？我知道，所以我才没有觉得宜兰才有做，我只觉得台北不是啊，不需要做啊，知道不需要吗？你现在不像宜兰说，我们又不像台北说，哦，那我这样，那你像台北接宜兰不盖北接，不要，为什么？没有那么多人、啊。对啊，我们只要台湾。那、啊、你没有钱，你不需要把所有东西地下化、啊。我的意思是说，台北啊有钱。那地下化是有需要的关系嘛？有钱。好。在，所以我们经常，我们现在大概知道了这个电压、电流的关系，我们也知道电的消耗了。好，那我们来，这个地方我讲的顺序跟这个顺序不一样。在学习单的16页的第六题，16页第六题这边有比较焦耳跟卡的单位的换算哦。啊，因为它两个单位是来自于不同的系统，一个是来自于那个。热量的一个定义嘛，所以我们定义一卡，什么叫做一卡？一卡洛里就是烧，怎样？就是让每毫升的水上升一度 C 所需要的量。好，那我们不讲每毫升，我们讲每克，每公克。好，每公克的水温度上升一度 C， 它所需要的热量，或者是它温度下降一度 C 所放出来的热量，都是一卡。好，用水来做定义。那焦耳是怎么定义的？焦耳是定义的。焦功耗。对啊，功耗焦耳是功耗。每公尺克。
你消耗能量就会有做工。对啊对啊对啊，怎么定义啊？定义啊。啊，一牛顿移动一公尺嘛。我们用一牛顿的力让一个物体移动一公尺，这时候所消耗的能量就是一焦耳，这个物体所得到的功就是一焦耳。好，所以焦耳这个能量跟热量的一不一样？啊，不一样啊。那你想想看哦，焦耳是不是等于库仑？一库仑的电在一个一伏特之间移动，会得到一焦耳的能量。哇，而这个电，我是不是可以拿去让水加热？我有电热土嘛，是不是？嗯，电阻。那我中间可不可以换算？但我啊？跟电阻有关系吗？跟电阻，跟电阻目前来讲没有关系。啊，但你知道它发热，它就是要有电阻，它才发热。啊，但是所有的电器我们都有电阻，没有关系。啊，所以你有电阻，有电流，它可以发热。但是重点是它。产生多少电流流过去嘛？多少电流过去，然后让它发热，这热已经可以得到一个能量，这能量实际上也可以让水加热，所以水加热我们可以换算成焦耳，换算塔，对不对？我让100克的水升高了一度 C， 它得到100焦耳的能量，100卡的能量。可是我可以用100卡的能量去试试看，我到底用多少电压，耗了多少电流，做了多久，我就可以知道说我是不是耗了多少电能。我从电能这边得到的是焦耳的单位，对不对？我得到这边是用水，100克的水，升高了几度 C， 我这得到的是卡的能量，这两者之间可不可以换算？可不可以换算？可以了。可以哦，我只要在一个实验器，一个实验做的很好的环境，我的电能不会散失成热能跑掉，完全可以让这个水加热的情况之下，我就可以很精确去计算到。我多少电呢可以转换成多少卡，让水升高温度，是不是可以这样子？嗯，好，这个理论上没问题吧？这实验我们不用做，但是慢慢要去查一下。实际上你可以发现哦，光是从焦耳换成卡，在网络上大概有两三个定义，不同的定义，不同的数字大小，差一点点，不同的数字大小。好，那因为它的转换方式不一样的关系，所以它不太一样的结果。好。所以在第四题啊、哦，我们再看一下第四题，它有一个电池，三伏特的电池，它有两个灯泡，一个是三欧姆，一个是两欧姆的灯泡，它并联之后，我们通电十分钟之后，我们来计算一下，叫电池消耗多少电能，乙电池消耗多少电能，请计算啊。灯泡。啊，假灯泡 ，OK， 假灯泡 ，sorry。两个灯泡，它各消耗多少电能，请计算。欧姆是电子，就是 R。缺什么条件赶快问好，我现在可以告诉你。第十六页哈，第十六页。电流多少？电流要先算啊。